这应该是我用过功能最全且最好用的自媒体工具箱了，且这是 GitHub 上的一款免费开源项目，免费无广无读，集成图片处理、音视频编辑、AI 智能工具开发辅助等功能。随便给大家演示几个功能，例如这个背景移除功能，可以单个进行移除，也可以选择文件夹进行批量移除。右侧这里可以选择模型，电脑配置高的用户可直接选择最底部的顶级质量，效果会非常好。我们一般选择这个高精度的就足够使用了。选择好模型后，直接把图片拖进来即可，然后点击底部的开始移除背景，稍等片刻后即可得到一张去除背景的图片。大家可以看看这效果。我认为效果还是很炸裂的，主要是免费无限制。然后再给大家演示一下图像增强功能吧，还是一样的操作。右侧选择好模型，不知道选什么模型的，直接用推荐的就行。然后下面有一些参数，大家根据需求调整即可。最后把需要变清晰的图片丢进来，然后点击底部的开始增强即可。同样的也是支持单个图片以及多张图片进行批量处理的。图片处理完了，我们来看看效果。这是原始图片，这是变清晰后的图片，效果还是不错的吧。由于时间关系，就不给大家一一演示了，其他功能给大家快速过一下吧，看看有没有自己需要的。首先图片处理这块，除了刚刚演示的那些，还有格式转换、压缩、智能编辑、创意拼接以及一些实用工具、二维码生成等。然后就是音视频这块，有格式转换、压缩、变清晰、去字幕、加水印等，以及一些开发者可能会用到的工具，编码转换、Base64工具、正则表达、加解密工具等。最后就是一些其他可能会用到的工具，例如禁用 Windows 更新、备案查询、AI 证件照等。基本上你做自媒体要用到的工具，它几乎都给你包圆了。感兴趣的自行去体验吧，或者点赞收藏一下，以防下次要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